接下来我们由静姐来进行选择，你们想看对方哪一个舞台？他们想看就是他们最重视的呗。我今天看你穿的。哎呀，我们就顺着看嘛，既然这个都是四个对四个，五个对五个的，是吧？也没有什么别的花样，那就看他们谁不是吧。好，那我们就为大家公布那英同盟唱演舞台：徐梦桃、黄奕、那英以及张天爱。哦哦，我们就把舞台给演炸了。由静姐来考虑一下派出的阵容是否要发生改变。哦，我们的阵容漂亮的不得了，不用换，来吧。确定吗 ？OK， 相当自信啊。那就直接为大家公布，我的舞台：赵梦、赵英子、张强杰。哎呦，郭采洁。好，这个郭采洁会行。我认为我们组最后所谓的这种排兵和布阵超好看的。我们对上了，大爷对上了。为什么不跳嘛？因为我们队的跳的，我们量了一下身高，不到他没事儿。你要对那英啊？我又要对那英啊？可以，但是你都哎，我这唱歌其实真的，我的对手，我妈呀，那英姐呀，我是真的，我跟她也是渊源特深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的了，每次就是碰到她，会不会被她这么？强敌战胜了以后，我也可以做歌手了。我在自己想，你知道，把我激励成歌手，也是说不定的。哦。那接下来就请娜姐来选择要看对方的哪一个舞台。我们看一下，就是那个梦中人吧。那个梦中人吧。薛凯琪，留恋。留恋。椅子都很炸，而且他那个反弹，凯奇很棒，留恋也很会唱，留恋很对，就不用说了。留恋跟薛凯琪，为什么都要考我们在这个时间点？不晓得状况会是怎么样。我们不用再换了，啊，一切都 OK， 不换。好，直接为各位公布。韩维维、王心凌。哇哦！王心凌吗？王心凌，哇哦，炸！我是没有想到，这个王心凌要挑战一下，这太好了，那绝对特别炸，特别燃。呈现在舞台上的东西啊，可能会令人更惊喜。即将要唱一首很酷的歌。好，接下来要揭晓的是最后一个舞台，唱秀舞台。接下来我们先来公布那英同盟的顺序：曲如云，以及阿雅和阿萨。静姐同盟：钟欣桐、静姐、余文文。好，等一下，刚才这个舞台是阿娇对阿萨，哎，是啊，我们对阿萨，好精彩啊！哇，肯定很想看你俩打。对，大家都想看，我绝了观众。阿娇对阿萨，哎，直接对耶。确实有压力，他们三个都是很强的人。那我开始挑战自己了。那你觉得你们两个谁会赢？都有可能，谁会想输啊？我觉得 OK 肯定是挺炸。嗯，是的。山海，我觉得这个也放上去。山海，每个人的意愿我帮你也贴一下。那真的是。这个作品大言不惭的时候我只能我唱，是不是说的有点大话？哎呀妈呀，我跟你说，我要是会，我怎么就不能去了？我就是不太会，我真的给这个机会，我跟你讲，我就不是不敢。我帮你，不要激动，不要激动，我帮你弄好。
你觉得我怎么样？我唱《上海》可以吗？想唱可以啊，想突破就说。啊啊啊！好像想给我考虑一下。辛迪说他也想突破一下《山海》。真的假的？等一下，再让我犹豫一下。Sorry， 再让我犹豫一下。就那时候就很纠结，一路都在选择、选择、选择、选择。就二宫是不是应该要做不一样的事情？所以又是一个纠结的过程。他明白，他明白，我给不起。于是转身向大海走去。好了，我不去了。有人投降了。我娜姐，我试试看山海。好像是山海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你觉得呢？你我的可以吧？可以。啊，好。山海，行。好的。山海有你在，我就。那是没问题，但是就是理所应当了嘛。你看你还有挑战，我都没挑战，你让我挑战挑战嘛。你不要走，你不要走，你就是从唱演到唱不要走。但你带他刚好，我觉得你俩声音，他跟像我这样很 man 的、很摇滚的女生能是什么样的组合？我觉得肯定会让人眼前一亮。好大胆。挺好的，勇气可嘉。就这里面最费劲的就是唱跳，就最费劲的。因为唱跳是阿雅姐带队。阿雅是摆明了就是不去唱是吗？就完全是要去唱跳。对，我想一门深入，你想变成一个女团，跟 Jessica 拼一下。曾经的队友，现在的对手。就是你肯定挺范儿的。如果你要说大 vocal 你不去的话，我这个无所谓。但是谁不是跟乐园你都可以。你演也特别棒。你是让我不要再唱跳吗？我觉得唱跳这个就是，你不可能一直都唱跳。我觉得所有的排兵布阵都不是某一个人的利益，其实要打对面。对，就想这个问题，打谁？如果现在我是这个唱跳的队长的话，那么现在我觉得以赢面来说，我自己的感觉，我觉得现在这样子的赢面是最大的。但是娜姐，如果你觉得我在其他地方可以有份儿，不一定要带这个团，让他们想要跳舞的进来，我也 OK， 我真的都 OK。好啊，来姐，我这样吧，哇，那个乐园先让许茹芸去一下，乐园，对，有点电子迷幻那劲儿了。你先过去吧。好，好。那你还有谁？这都不好挪。先拿出来，然后再说。对，那这样的来 ，OK， 这样来 ，OK。猜不到，我觉得他们猜不太到我们的组，有一点就错格。那姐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而且我其实我才一来，我已经被你打开了。我之前是在这儿，但是我觉得我现在感觉哦，我可以看到那个可能性。嗯，我觉得现在这样 OK。这个就而且这个其实很让人有惊喜。 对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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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